之前物理是说他把什么看成什么啊？你们还有印象吗？之前物理好像有说他把什么东西看错了。虾尾先吗？谢谢喵德里3元奉献进来体验音效了。我们要换音效，我们要换音效了。等等哦，我们来换音效。我想想看，我们要换什么音效呢？先不要换。我想想看哦，我们来换哪个语音好呢？哎，不是这样子，不要再玩了，不要再骂人了。谢谢建宇的3元奉献金，我也要玩，不要再玩了，请你们把钱留着玩一点好玩的东西，不是玩这种东西。等一下，我挑一下，我想看哦。我现在手上的只有我很可爱，请给我钱跟白痴哦跟我要去音效版看一下了。让我看看，不要再，谢谢，太多了吧？太多了啦！太多了啦！太多了啦！不要再骂了。不是还有你这个废物可以用吗？等等等等，等一下啦，等一下啦，我在找音档，你们不要吵。在哪里？不要。这个好像也可以。我想想看。你这个不是你这个废物语音在哪里啊？我找不到这个语音哎，有人可以告诉我你这个废物在哪里吗？我要换新语音了。哦，找到了耶，找到了，下载。好啦，我是白痴，不要再，我有种一直在被骂的感觉，是我的错觉吗？哎，我换好了。好凶哦！好凶哦！笑死！你这个废物！比白痴！我要被骂死了！好，等一下把用喉糖吃完。你这个废物！到底，笑死！好啦，我之后会换正常一点的音效版的。哎呦，希望不要有任何路人啊！希望不要有任何路人点进我的直播，一直被骂。你们好奇怪。刚刚那个太多了啦，很不错，要不要考虑看看？啊，有车吗？笑死！不可能他玩音效反关到发超列车开起来吧？什么意思？对，为什么会开起来？我问号。好，听完，笑死！谢谢大家的，虽然大家好像是想听奇怪语音，但谢谢大家刚刚的奉献金个小气量，啊里个多。且听且珍惜，可能哪一天就被我换掉了。这个听起来比白痴好像还要凶哎，不太好啊，好像不太好啊，不能换，你们管不到我的，哼，我要换就会换，这样我一天的动力都没了。
什么意思？啊，如果是我们以 YT 放一个语音，初期放一个语音，绿界放个语音之类的。好啦，各位，我们要现在跟你们拉88线，我们的马应该开播了，神月已经开台了。好的，那我顺便拉个88线，跟大家打招呼，跟大家说拜拜。